一个能远程开关的插座卖不进无人店，不是它不好用，是老板要的根本不是开关，人不在店里，他想知道的是那台机器现在是在洗还是卡住半小时了。今天拆一个很具体的问题，在不接近洗衣机的前提下，怎么知道它在干什么？讲3件事：一条电流曲线能读出多少，一台现货计量插座的能力和天花板在哪，以及做出海的你该把哪一层做成产品。先给结论，一句话，你不用连进洗衣机，你只要看它的电。打个比方，医生要知道你的心脏在干什么，不用打开胸腔，看一条心电图就够了。设备也一样，待机、进水、洗涤、脱水还是卡住不动。在功率曲线上是几种完全不同的形状，曲线就是设备的心电图，大致长这样。待机是贴着地面的一条平线，只有几瓦。进水时水阀移动，出现一个小台阶。洗涤是反复的锯齿，因为电机在正反转交替。脱水是一个又高又窄的尖峰，故障反而最好认，该出现的台阶没出现，或者尖峰过后曲线一直不落回去。那这条曲线要多贵的设备才拿得到？看一个现货产品 Son of Paul Elite， 机身上一块 LCD 屏，直接显示实时电压、电流、功率和累积电量。最近6个月的用电按小时级存着，能从手机导出成 Excel， 功率、电压、电流都可以设上下限，超了自动断电，掉线超过5分钟，手机收到推送。但天花板必须先说清楚，不然你会卖错。官方给的默认最大负载16安版本是4000瓦，17安，20安版本是4500瓦，20安，超过这个数它接不了。而商用洗衣房里那些大容量洗脱机很多是硬接线，甚至3项供电，压根不走插座这条路。官方手册还写了一句，安装和维护必须由专业电工来做。所以第2层来了，知道出事和能处理是2件事。远程断电重启只对能安全断电的东西成立，网关、路由器、支付终端、照明断一下电就好了。但一台正在洗的洗衣机，你不能给它断电。这个边界写不写清楚，决定了你的产品是解决方案还是事故来源。第3层是规模，一家店你靠翻手机，3家店你必须靠规则。EVLink 在2026年6月底的 5.25 版本里，把更多带计量的 Zigbee 多路插座设备组开放成了智能场景里的动作。一条规则能一次管一整组设备，不用一台台去配，加上掉线推送和阈值断电，3家店的设备表才可能被一个人扛住。讲到这儿，问题该转到你身上了。如果你在做智能家居模块出海，客户问你能不能做无人洗衣房，你手上其实已经有硬件了，差的不是硬件，是刚才这3层判断，现在还全部留给客户自己拼。接下来3条是可以直接做成产品的。第一，把规则做进产品，别只教器件。同样一台计量插座，卖给家庭是看看这个月电费，卖给无人洗衣房是这台机器卡住了。中间差的是一套预制好的判据和告警模板。器件谁都能买，判据是你的。第二，把预制模板当作产品的一部分交付。洗衣机、烘干机、制冰机、咖啡机，每一类的功率曲线形状都不一样，对应的正常区间和异常区间也不一样。谁先把这几张表整理出来，谁就把一个通用插座变成了行业设备。第三，把边界写进说明书，而不是等客户踩坑。负载上限多少？哪些设备可以远程断电重启？哪些绝对不行？谁有资格安装？这几句话写清楚，你卖的才是方案，不写你卖的是风险。这一条不加分，但少了它，前2条都不成立。所以这条视频真正想说的是，无人化卡住的从来不是遥控器，是我不在场的时候发生了什么。而回答这个问题最便宜的一条路就是那根电线。你不用连进洗衣机，你只要看它的电。你手上的模块现在停在哪一层？只能开关，能告警，还是已经能判断？评论区告诉我。下一条，我拆更硬的一格。这些数据落在本地网关还是云上？怎么选？